what students want from our teachers, offers us a perspective from our consumers, that is, our students. In this video, a research team conducted a series of interviews in our university campus. Students provided us thoughtful, candid, open comments on what they want from teachers. No matter who you are, as a teacher, a university administrator, or a researcher, we will learn from these interviews. What do you think is the best teacher? 对于我们来说，比较好的老师呢，就是那种上课能给我们多讲一下在工作中应该注意到一些什么东西的。在大学里，我最难忘的一堂课是英语课，因为英语老师平易近人，教学严谨。就是外国文学那个课，因为我觉得他那个老师讲课很犀利，一针见血。最难忘的课吧，那就是我们上学期的经济法课。我们那个老师呢，他上课呢一点都不枯燥，他讲的内容讲的话题呢都是我们大家所关注的，而且呢他语言讲的又比较的生动幽默。一个严格要求学生的老师才是好老师。严谨的教学，轻松的课堂，能够和同学们打成一片，有责任心关心同学的老师。我认为一个好老师应该有一个专业非常优秀的专业知识。我认为的好老师就是能够把一些生活经验和一些他对生活的理解告诉我们，让我们更加的热爱生活，更加热爱这个社会。我觉得作为一位好老师，首先要做到为人师表，他应该从学生的角度来思考。我觉得带着我们做实践的老师才是好老师耶、yeah. 我认为好老师就是要认真的负责，然后不要一味的追求完成教学任务。我觉得好老师吧，就可以不仅在学习上可以给我们帮助，在生活上面也可以给我们帮助的。Do you remember a good teacher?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个就是我们大三的时候有个成本会计的老师叫郭梅香，他教的成本会计还是教的蛮好的，书上的知识呢他都讲到了，但是呢他又比较贴近于实际的一点。其实我最喜欢的老师也是我们高数老师，他上课不仅幽默而且平易近人，而且课后还会通过各种网络途径来解答我们学习上的疑惑。这是我的英语老师，他上课平易近人，能够非常好的鼓励我们，带动课堂的气氛。我觉得我最喜欢的老师是应该是教书跟教学是相结合在一起的，因为老师最主要的目的还是给我们传授知识，但是如果想要做到学生喜欢的话，还是要在教学方面要教我们很多做人的道理。比如说我以前大二的时候一个严维娜老师，我觉得老师的话除了上课教我们最基本的书本知识以外，还会给我们讲很多他以前经历的一些东西，比如说他的学习经历还有工作经历。在我的印象当中，最好的一位老师就是我们的班导周璇老师，他的好不仅在于他的平和有能力概念，更在于他的对于我们那一份同学的那一份真挚的爱心。我印象最深的是我们大一的英语老师，他的教学方式比较娱乐，让我感觉上英语课那个很感兴趣。Do you remember a bad teacher? 就是觉得老师如果是那种比较以自我为中心，听不进学生的意见，可能这样子的话不太行。我最不喜欢老师是那种教学生死教书那种，教死书那种感觉，你完全框化了学生的思想，不能让他学生的思想自由地散发出来，就是以老师为主的那种课堂，完全没有那种课堂的互动性和活跃性。然后就不喜欢拖堂的老师。我最不喜欢的老师就是那些表里不一的老师，有的老师总说自己很耐心，但是当你去问他问题问多了的时候，他反而会表现得很烦。我个人认为最不好的老师就是照本宣科的老师。 Do you think your teacher teach to the textbook or teach you to learn critically? 老师应该更注重的是教我们怎样去学习，大部分还是在教书。老师嘛，授之以鱼不如授之以渔。计算即可，然后他从就是什么爱因斯坦
坦啊，然后还有其他一些就是乔布斯啊身上，然后他说告诉我们就是人要学会坚持，学生勇敢地去发现一些东西。我觉得老师还是在教学吧。有些老师是在教书，有些老师是在教学，但是大部分的老师呢是在教书。Teaching from a student's perspective, knowing students' learning needs and motivations are the key to teaching innovation and creative teaching. From these interviews, we hope that we get insights into our teaching design and make our teaching more effective and cater to students' individual difference.